刚才试听完626跟628，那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简洁的设计，那让在很小体积的算是商坝里面，它可以就是因为它推的放置在旁边，所以你会觉得音场感就是非常的跳出，尤其在高音的部分，然后一些不管是如果听爵士乐放一些金属的东西，或者一些女声，你都觉得声音非常的跳出。那另外一款626的设计有点像是把628的把它算是把它可以做成分离化，就是例如说你的喇叭摆放可以不用在同一个地方，比如说你要营造更大的空间感、音场感的话，可以透过适当的摆放，然后可以达到你想要的听感。